我们现在离不开职场，因为都已经在工作了，不需要说非要把自己拉回家庭不可，也没有这个需要。但是我们最起码要在职场当中培养好的习惯，一个看家庭的需要来做工作上的调整。比如说我现在是总经理，那我开始怀孕了以后，我就开始要注意，我找一个人来当总经理，我退下来我不当，因为要当以后再当嘛，因为你两件事情都做不好的，凭良心讲都做不好。今天怀胎不是那么容易，不像以前怀胎能不能保得住谁也不知道，三个月五个月就流产了，那是很可能的事情。所以一个明智的人他要懂得取舍，有股东跟股东商量商量，没有股东也找几个人研究研究，我三年之内大概不可能再担这么繁重的职务，找谁来接比较好，这是非常理性的安排，对整个家庭，对新的一代，对自己的健康，你都会充分去顾虑到。我们现在主要是因为太贪了，贪得无厌，什么都要，名也要，利也要，钱也要，小孩也要，什么都要，结果你就一无所得。千万千万记住，我们的能力是很有限的，我们两只手所能抓到东西并不多，你要的太多，最后连人都沉沦下去，所以要有很慎重的选择。所以有时候我在电视上看到那一句话，我真觉得很惭愧，己所欲施于人，己所欲怎么可以施于人呢？有人热心一辈子专门在传播一句话，好东西要跟好朋友分享，是真的吗？我们圣贤怎么说的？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只能讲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，绝对不能讲己所欲施于人，这完全是两码事。我喜欢喝咖啡，所以来来来来，陪我喝咖啡。你说我不能喝咖啡，你为什么不能喝咖啡呢？因为我喝咖啡会睡不着啊！哎呀，这习惯问题，你两天就习惯了。来，这可以吗？这样做是人吗？你喜欢喝咖啡，他喝咖啡会睡不着嘛？你为什么勉强他呢？中国人就说我不喜欢了，我不敢给你，因为可能你也不喜欢。至于你喜欢的话，你自己来拿吧，我不勉强，我不反对的。老蒋喜欢不喜欢，只有自己知道，别人不知道。他可以装的喜欢，他为了巴结你，他为了讨好你，他明明晚上回去会睡着，他在陪你，高兴得很。那这个罪他受了，那个果谁要去承受啊？当然给人家的你要承受，自作自受。将心比心是说，我喜欢，你喜欢不喜欢，我尊重你。但是我不喜欢，可能你也不会喜欢。可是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我也尊重你。这样才对。这样你才能够了解孔子为什么说无可无不可。天下没有什么可，没有什么不可。因为每个人不一样。而且这个人他会随着时空变化而改变。有个老教授，大家也很熟悉，叫钱穆先生。钱穆先生在我们国内的时候，你问他喝咖啡啊，我不喝咖啡，我喝茶。可他到美国以后，美国人他说你喝茶吗？他说我不喝茶，我喝咖啡。旁边人吓一跳，你怎么回事啊你？钱教授，我怎么回事？我在我们中国，那个茶好喝啊。我当然喝茶，我喝什么咖啡？到了美国，你找不到好茶喝，那我喝咖啡会怎么样？这才是有弹性的人。活人跟死人不同，就是活人有弹性，死人没有弹性，就这样差别而已了。你搞得自己非怎么样不可的时候，你就已经快完蛋了嘛，僵化了嘛。这样各位才知道为什么人家问你，你喜欢喝咖啡还是喜欢喝茶？你都不会告诉他肯定的答案，因为你摸不清楚到底是茶好还是咖啡好。
你怎么会说肯定的话呢？你说随便，随便就是你凭良心，茶好给我茶，咖啡给我咖啡，我喝的好喝，我就觉得你是凭良心；我喝的不好喝，我就瞪你一眼，你不凭良心。标准中国人，中国人真正会做人，会打听。哎，你陪他来，你帮我打听打听，他喜欢喝什么？他说他喜欢喝咖啡，哪个牌子的？这是诚意，这就叫诚意。不然什么叫诚意？哪里还问人家要不要？老讲一个中国有修养的人，你问他要不要，他只有一个回答：不要。他不会说要，他永远不会说要。像我们家就好了，没有人敢问我爸爸要不要喝茶，没有人敢问，谁敢问你试试看？爸爸，你要不要喝茶？爸爸只是看看我们，他从来不会回答。他心里想：你问什么？你有什么好问的？你问就是逼我给你难看，说不要。那我说不要，你就真的不要了。那你完全虚伪嘛，完全做形式嘛，那像家人。我们大家就知道，爸爸茶喝的差不多了，你现在有空你去倒一杯去，这是诚意，这就叫诚意。好习惯其实无形的比较重要。我们现在比较糟糕，就是因为说来说去又是受科学的影响，看得见的最重要，其实看得见的都是空的，这样你才知道为什么空就是色，色就是空。那个色就是物质，所有物质都是虚假的，都不是真实的。那怎么虚假的？那明明是真的了。所以那个空就是说你不能掌握的，你无法管控的。你看，所有物质最后都是不见了，都变能量了。没有哪一个物质是持久的。你说这个桌子。能够几百年下来吗？大概不止，没有那么久，很快就没有了。所有看得见的寿命都很短，看不见的寿命都很长。你看人活着最多125年，人死了以后没完没了，长长久久。这样各位才知道为什么我们中国人是争后面那个千秋，不争一时，不争现在这个一时。现在受委屈，现在穷困，现在忍耐，有什么了不起？后面海阔天空比较重要。现在很神气，现在高人一等，现在什么？后面凄凄惨惨的，那有什么用？我在讲那个高人一等，其实一种习惯，也是一种习惯。那有人一辈子烦恼就是他老觉得高人一等，我跟别人就是不一样。那个东西你可以吃，我就是不能吃。这个地方太脏了，你们怎么做得下去？所以有一种人叫洁癖，洁癖人是很难结婚的，找不到对象，谁都怕他。人不能够不爱干净，但是过分爱干净的人身体也不会健康，这就是执意至善的一个规律的规律。头发不能不洗，天天洗，你试试看，你试试看嘛。头发有抗议的，你有完没有完了，天天找我麻烦，你让我歇一下会怎么样？无形的习惯我们经常是不注意的。我们从现在开始讲到习惯，一定要一阴一阳两边并重，多半是先把无形的习惯养成以后，有形的很快的就会建立起来。你看凭良心的人，他不会捣乱，他不会在家里面乱吵乱闹，他到外面不会声音很大，他不会。老蒋现在外国人很不耐烦中国人，就是因为我们声音太大了，吵死了，吵到哪到哪里吵到哪里，你那么大声音干什么？第二个他们最不耐烦就是什么？
就是排队一定要跟你贴在一起，你贴在一起干什么呢？外国人最怕你碰他的身体，那是最不礼貌的。中国人动不动去扶人家了，啊，去扯人家了，然后靠得紧紧的。你排队就排嘛，靠那么紧干什么呢？但是他们也说不出来。中国越强大，他们越不敢说，他心里头越不舒服。那就靠我们反省自己了。你反正排队就要排，你急有什么用？急只有高血压，只有细胞死一大堆而已，没有用。那你不如悠闲一点，我们就等嘛。等待也是种习惯。你没有等待的习惯的话，那你一生是很急躁、很操劳，而最后呢，把自己搞得心情不平静，身体不健康，没有好处。把无形的好习惯养成，它自然会带动有形的好习惯。这叫做虚与空实，也是老子所讲的有无相生，但是无是本，有是从无里面开发出来的。那这就牵涉到我们道德观念跟西方道德观念的不同。所以我们先从中西道德观念不同，然后来调整我们怎么样破除这个魔咒，应该是最有效的。西方人第一个服从法律，我们不是，我们是效法先贤。中国没有叫你服从法律，当然没有叫你不服从法律，只是我们认为法律，老实讲，只要稍微在中国社会有经验的人都知道，法律是不够用的。法律够用，我们现在社会已经很好了嘛。法律管不了中国人，因为中国人是最守法的，他从来不违法，他只是喜欢动脑筋做法律没有规定的事情，就够你忙的了。人家外国人钻法律漏洞，他只是在边缘钻，中国人是跑到外面然后再进来，再跑到外面，他始终就这样钻了。这已经在我们血液里面了，不用唱高调了。第一个，法律一定要有弹性，法律没有弹性谁都不敢执行，法律一有弹性那问题就来了。所以打官司最怕碰到年轻的法官嘛，你就惨了。你碰到年纪大的法官，他知道以前判错好多人，这次重关嘛，你就阿弥陀佛了。那都是没有经验的人在谈什么法令怎么样，那很糟糕的事情。西方人是唯理是从，我们是唯道是从。那个理，你怎么讲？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嘛，永远有道理。你看西方人听到一句话会根据这句话来判断是非，中国人谁敢呢？没人敢。中国人听到一句话先说谁说的，我们是根据谁说的来判断他的是非。否则你想在中国社会怎么样？你活了多久？你不知道是谁说的你就敢下定论呢？这没有什么对与不对的问题，这已经是文化基因，这是民族性，这是我们生存之道，这是我们基本的生活技能。但是我们长期是被否定的，然后老理想在幻想当，老生活在幻想当中，然后一直骂中国人，有什么好骂的？你看很多在国外有成就就开始讲，我到国外才有成就，你在国外才有成就。一句话讲完了，骗中国人比较难骗了，骗外国人比较容易骗。你有种回来骗自己，能骗骗看？当然你在外国人生气了。人要了解自己，不要欺骗自己。你看你在国外，你再怎么样，你真的过不了三代，过不了三代。哪一天你问你的儿子说：“礼拜天要不要回来？大家团聚一下，吃吃饭呢？”
他跟你怎么回答？他可以回答 maybe， 你会怎么样？你不气死 ？maybe， 谁跟你 maybe？ 可是外国人就是 maybe。在国外，你再有多大的权势，你维持不了三代，因为你都丧失掉你基本的一些原则。我今天非常明确讲一句话：你要破除这个魔咒，只有记住这句话：生活方式可以改变，生活法则绝对不能有丝毫的改变。那生活法则是金。那是金，金就是不能改，叫金常。生活方式是不得已的，啊，你比如说到国外，你就用刀叉或怎么样，而且你用刀叉还真的要会用刀叉才行。现在你看我们要刀叉，没有几个人会用刀叉。西方人的叉子，就是你处理食物的一个平台。不是让你插东西吃的了，没有，我们都拿来插东西吃，啊，看书啊，滑倒了，然后拿来插，那你那个叉子干什么？你敢用手比较方便，还不会插到嘴巴的。西方的那个叉子是把所有料理用刀子在这里做料理，那是料理平台。就不要以为说自己很了解西方人，你才去过几次。西方人他是个人本位，所以很多人又说了，哦，西方人是个人主义，那我们是集体主义。谁跟你集体主义？中国为什么要集体主义？那日本人才集体主义。西方人是个人主义，日本人是集体主义，我们是看着办主义。我们一切都是看得到，该团结我比谁团结，该个人我比谁都个人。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做交付主义。因为我们受易经的影响非常之重大，西方人重视权力，我们今天也常常跟他说，不要让你的权力忘记了，不要让你的权力睡着了，人民有知的权力。这都在哪里？不晓得讲什么东西。中国人重视的不是权力，你有权力怎么样？空的嘛。你看我们讲权，下面一定加上一个限，所有的权都是有限的。中国当老板最简单的，该你做事我偏不让你做，怎么样？我不让你做，我让他做，我就让他做。你看你有什么用？你的权限我整个剥光，一夜之间剥光，把你架空，你能依法告他吗？那才怪呢，你去告谁吗？你说这个不好，你怎么知道不好呢？等到哪一天你当上他，你也是跟他一样。我在英国的时候，我就发现有很多台商在哪里都当了小老板，啊，这些人我以前都认识啊，因为他就是在台湾的一家大公司的同事嘛，他们是同事哎，出去啊，然后就独立了，自己去当老板了。所以我就去问他们，我说你们怎么派出来一个自己搞企业，然后把东家都忘光了？他们怎么说？他说我们当干部的时候总觉得我们老板太小气，胸怀不够，不会用人，所以我们有机会啊，我们就自己干。现在当了老板了，那我们熟人呢，我才讲真话，这话我跟别人都不能讲，跟你讲可以。我越来越像他。我说没有错，你不像他你活不了了。你将近比心的知道没有什么权利，谁什么权利？每一个小孩都是独一无二，都是不能取代，都是不必跟别人相同。
要有这样的观念，因为这是事实。每个人里面的潜能是不一样的，有人很会说话，有人就不喜欢说话；有人很会做事情，有人就很会偷懒；有人很会做表面，有人就很实在。那我问你，这是习惯还是性格？孔子讲得很清楚，如果是性格，他就很不容易改；如果是习惯，他就很容易改。我们所能改的是习惯，不是性格。父母再了不起，不可能改变你的子女，不可能。老师再了不起，改变不了你的学生。有很多老师有这个错误的观念，我教了多少人，我改变他们，错了。听清楚，学生自己在改变，不是老师在改变他。除非学生自己改变，否则老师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。除非你的子女自己在改变，否则你拿你的子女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这才是真理。想办法让你的子女自己改变，而不是去改变他。你改变不了他，谁改变得了你？我们和他太多错误的观念，然后一直传承下来，认为那是对的。人家说，老师啊，你了不起啊，你把我改变了，那是奉承你，给你面子的，不要相信这种话。你看，你教100个学生，只有2个变了，其他都不变了。那是那2个要变呢，不是你改变他了，搞清楚一点。你凭什么去改变他？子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，他决定，不是父母在决定，不是。但是我们辅导他，给他参考，指引他方向，帮助他可以。要怎么样，他迟早是怎么样，你拿他没办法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了解了，我们把他养大是要尊重他的潜力，只能启发他，不能够灌输他，不能够把东西移植进去，你非听我的不可，不可以。他不听就是不听。我们一方面顺应自然，二方面要提供他，因为小孩不了解自己，小孩子真的不了解自己。我在读高中的时候，我的老师都跟我讲，你一定要去考外交系，要考法律系，因为我作文比赛永远是冠军，我演讲比赛永远是冠军。所以我老师讲，哎，你这个口才很好啊，你这个作文很好啊，去考外交系，去考法律系，考政治系。我回去很天真，就跟我爸爸讲，爸爸，老师都说我要去考外交系，考经济系。我爸爸只跟我讲一句话，你要考经济系可以啊，报名费你自己去出，我不跟你出。我们那个时候连报名费都没有，哪里还有报名费？因为中国社会他没有打工的习惯，也没有打工的机会，你想赚一毛钱门都没有。不像西方，希望你不给我，我自己赚，我不要你的钱，我要考哪些就考哪些。中国只要我爸爸讲不行就是不行。但是我后来深深感觉到，真的是知子莫若父，我爸爸这样决定是正确的。一个人走上那种戏，你就身不由主，你就很难凭良心讲话，很难。我爸爸规定我们家全家人只能干一行，其他行业你都不要管。哪一行？教书。我们全家人都教书，儿子教书，女儿教书，女婿教书，媳妇教书。我们现在都很怀念当初做的决定，很好。